们刚才看到的是2015年巴黎时装秀的一些片段。在我们感叹时尚界日新月异的同时，我们也在享受着生活的五彩缤纷给我们带来的快乐。其实时尚啊，体现在我们生活的很多层面，比如说我们家居生活中的地毯，它的流行趋势跟时尚界也一脉相承呢。地毯在家居中常常扮演着画龙点睛的角色，能点亮整个空间的视觉范围。近年，多位时尚设计师也跨足设计地毯，将当代流行的因素注入到地毯中，并成为风尚。高饱和度的色彩是2015年时尚界的一个亮点，可以看到各种跃动的色彩融入到设计中，深红色、酒红色、青色、淡紫色、黄色系列、蓝色、驼色和金棕色的底色等等。都是2014到2015年秋冬季节的流行色调。我们现在是在 California Carpet 的 Sun Colors 店，让我们来看看现在市面上流行的地毯和时装界有什么相同吧。我们先看看色彩，红色系列的纯色服装在2015年的 T 台上成为多个品牌精选的色调，深红的深邃，赭红的雅典，橘红的甜美屡获青睐。而在 California Carpet， 我们发现了多款和服装色彩相同的纯色地毯，比如各类红色系列的地毯，草绿色、藏蓝色、紫色等等，可以说和 T 台聚光灯下的色彩交相辉映。说完色彩，我们来聊聊图案。今年流行的时装凸显出各种颜色的花朵图案，这两件浅色花朵长裙，一个摇曳生姿，一个清丽温婉，而羊毛的浅色花色地毯让人更有一番温馨和雅淡的情怀。红色花朵的服装弥漫着高贵的气质，而相似图案的地毯则散发着豪华的气息。蓝白花型的服装和地毯一样，诠释着悠悠的怀旧情调。说到图案，不得不说条纹。看女孩身上橙色条纹和赭色条纹图案的裙装，与地毯是不是很相配呢？说到时尚流行的图案，我们不得不说格子了。格子之所以一直能风靡全球并成为经典的原因，就在于它总能演绎出不同的风格和美感。在服装中最常见的图案，除了波纹之外，就非格纹莫属了。那我们发现现在地毯中也有很多格纹的设计，这也和时装界的流行相得益彰。无论是粉色和白色的格纹，还是绿色、黄色、蓝色和白色的格纹，还有黑白格，一样和时装界的格纹图案比翼双飞。最后我们说说黑白配。黑白的搭配是永恒的时尚经典，今年的地毯也推出了不同花型的黑白搭配。看这款黑底白花，优雅中带着一丝的神秘，大片的空白留给人无限的想象。深浅色彩强烈的对比，颇具复古的图案，呈现出回归自然的向往和情调。接下来我们来问问 Nora， 在这家店哪些地毯最畅销呢？Natural colors are in. Bright colors are still in. Okay, this is more popular for the younger generation. Solid bright ones like purple and rust copper, those are still in. Yeah. So the color blue is in as well. So blues, grays, taupes, beige, these are all in. Again,
very nice for wall-to-wall carpeting. Yeah. Okay. Mm-hmm. Bedroom, living room, family room, anywhere. This design, very good for the stairs because the way the lines flow, it resembles waterfalls. Okay. This is a very popular design among the young generation. Okay, young couple, first home, no kids yet. Very nice design. Mm-hmm. Yeah. These colors are very good as an accent rug. Maybe not necessarily wall to wall, but an accent rug. So just throw it in the middle of the room for a pop of color. Mm-hmm. This is a fun color right here. Very nice shag. So you got a mix of oranges and browns and gold. Very nice color. 2500年前，我们的祖先为了抵御寒冷和防止潮湿，用羊毛织成毯子铺在地上或挂在墙上，这就是地毯的前身。现在的地毯不仅仅是我们家居生活中重要的部分，同时呢，它也集经典、时尚、前卫于一身，而且呢，小小的空间能够体现出主人的创意和灵感，同时也能够提升整个空间的气质。好了，观众朋友，今天的玩具新大陆就到这里结束了，感谢您的收看。我们下次节目再会。